男子站在柜台前对地勤人员一阵飙骂，地勤无奈只能频频点头。他不满自己很早就到，但为何不能上飞机？飞机不能上飞机，我刚刚排队排半天，你再说没办法，这几百块钱要赔到我身上，赔不完你知道吗？事发在12号下午3点多，男子当天要搭华航飞往北京，3点35分的航班，他3点17分才到柜台，却声称自己2点多就到。地勤向他表示，报到的时间已经过了，没办法登机，让他失去理智，越骂越大声。航警获报后，立刻到场来进行了解。远景到场让男子冷静，但他不断狂喊不要碰我之外，还怒呛远景，我坐飞机是我全该什么事，该什么事。双方声音大到整个大厅都能听见，而大家频频劝说安抚男子，但还是很难平复他搭不到飞机的怒气。这回因为自己迟到却反过来骂工作人员，但到机场的行为连航警都有点吃不消。这边新闻实名情况是韩桃园总报道。